老远就听见哦吼哦吼，想必鱼情应该不会太差。现在时间还早，你看这钓友已经来了不少。走，先去找个钓位。划桨肯定是没钓位的，咱们找个边位，甩2竿。俗话说大边大边，法力无边，看看今天能不能支棱一把。OK， 静止一会儿，醒饵的时间上那边转了一圈，有动作，但是还是没有那种大顿口，所以说咱们今天用一个弹簧钩，增加一下命中率啊。希望的第一竿，频率一定要抽起来，前期把这个鱼给它抢到窝子里来，俯下翻身，抽，抽了3竿就来了个小银口。感觉应该是钓深了一点点，咱们先往上调个10公分，尝试一下。现在应该是跟旁边钓的是一个层面啊。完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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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抽完了。哎呀，就是这么快！完了，刚下竿，再搞一条。哇！完了，完了，完了。这才钓了10来竿，花的，应该是个白鲢。哦，没事，你有吗？我这一条鱼还在冲，慢慢溜。不大啊，咱们直接往后退。好，大哥要不要鱼？可以。好了，送给你了。好，直接装在这里面。兄弟，这一条鱼给你换个钓位，值不值？是。好好钓啊！今天别再把竿子搞断了。OK。现在这边走水太快了，往上又抛2、3个钓位，漂一翻身就在竿尖了。咱们上熊大那边甩2竿，看看那边是什么情况。来了吧？3竿，第2竿顶上来。这条不小，有点大。哎，好，顶起来。大哥直接给抓上来了，正口。这蛮大的。对。行，就直接送给大哥了。看这条比较大，估计有个10来斤。换位置下去，第3竿又上一尾，说明这个野钓位置还是比较重要啊。咱们那边走水太快，鲢鳙根本追不上这个饵料。过来以后，这边走水稍微慢一点点，因为是个滑尖，效果非常明显。来了，换位置就上一尾。哇，这个力道大，一次性给它推到位。哎呦！好，顶起来。鱼咱们就直接送给旁边的钓友啊，还是这种小动作，咱们慢慢守到小的顿口就可以打。这是第几次抽鲢鳙？第6次。嘿，今天钓了几条啦？2个呢。什么动作？过瘾。什么动作？啊？什么动作？黑漂。过瘾！马上眼见，你看乌云密布，雨已经下来了。刚看天气预报，这个雨要下到5点啊！完了，雨越下越大，抓紧时间先收吧。那兄弟们，咱们下期视频见。